大家好，这子怡开了到现在一共上了3天，在家歇了5天了。这感冒，看咳嗽的。今天有一个很热心的小姐姐给我分享了一个止咳的方法，刚才我给网上也搜了，用白萝卜皮加豆腐煮水喝，能止咳化痰。现在给自己去买点食材，让给她煮一下。走吧，子怡。你说大家好。大家好。我感冒了。我感冒了。你想上学不行？走，快走吧。走，太厉害了，咳嗽了。跑了2家超市才买到了这个萝卜和豆腐。走吧。走，回家试一下。看这个效果好不好？好了，现在已经买回来了。这一个萝卜3块钱，冬天的时候人家种了，这都几分钱一斤。来吧，开始。开始。猛。1。嘿。小妍，现在有没有感觉到有个作为母亲的不容易？做父亲容易不容易？做父亲不容易。我跟你说，父亲很容易啊。做父亲不容易。我有我的奶。现在这个白萝卜已经滚了，然后多滚一会儿，再放这个豆腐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滚好了。看自己咳嗽厉害的。快点睡吧，好不好？妈，你把这一碗喝了给你，不是也感冒了？这碗等会儿能让你喝吧。我喝。嗯。冷了。太热了。我这喉咙痒。鸡真棒，快，赶紧再喝一大口。拿什么呀？赶紧只剩最后一口了，把它喝完。我一上湿了。地上湿了，来，给你垫个东西。好了，喝吧。鸡这么厉害。奶奶开始喝药。奶奶也吃药，奶奶也你先吧，奶奶也感冒了。看谁能喝完来，喝得快。鸡真棒，加油！这小孩啊，热红了，红一上还不喝嘞。那时候都红的。嗯。哇塞，喝完了，妈再给你倒一点。不打了。少倒一点，少倒一点。不打了，喝完了。喝完了。那你替妈妈喝一点好不好？好了，再给自己熬出来那么多，全给上喝了一小口。这孩子呀，啥样的好的，以后少喝多次嘛。真是难照顾，特别是生病的时候。子怡，爸带你出去转圈圈吧。好。好了，自己咳嗽的，大家有什么好的止咳方法也可以分享出来，谢谢大家啊，拜拜。